听到没？听到那个共振的声音了没？这就是这个以这个声音开头啊，就是这个近八近十的这个近十 Plus 的踩坑视频。我现在从2号装机到现在已经用了，今天是10号了，已经用了9天了啊，整整用了9天。然后有一些感悟吧，我觉得这个先说个总结。总体来说，我觉得它是，比起来是不如金八啊。虽然金八现在那个有一个闲鱼的大船是1800，也不太好吧。毕竟它曾经啊，差不多5、6年前就1600啊，现在还比那个时候还贵啊，但是也比花6000多买它，我觉得要划算啊。那我接下来就具体的讲。你就听着共振一下一下的，就烦死了。然后我就讲一下这个东西，就跟这个八代相比啊，都有哪些坑啊？能从前面来吧。这个第一个坑是什么呢？第一个坑就是它前面，因为我现在已经把它装到位了啊，这个不太好拿下来，就算跑服务在上面。第一就是它这个前面板啊，最大的坑在这里。一个两个 USB，它这个比八代比多了防尘网是很好，但是它这两个，我开着盖就看到了，看到没？开的过程中啊，它就把那两个 USB 打开了，也就是说你想开盖的过程，必须得先拔掉 USB 才能开。也就是说，如果你打开盖的过程中是开机的，USB 又插东西的情况下，它就失去了这个。开盖的这个能力啊，这非常不好。八代是没有这个问题的，八代的那个 USB 在上面。然后呢，这个共振的声音打开盖可以听得更响了。然后一碰它就不响了。然后会发现我装了两颗盘，这两颗盘的这个四个每个盘的四个固定螺丝我已经打进去了。打进去了之后，因为这个十代是这个没有像八代那样有个框来挤压这个硬盘。然后它就直接硬盘怼进去的，就哪怕你装了它的固定螺丝，它也非常松，啊，就是无论是横放还是竖放都解决不了共振的问题。我也竖放过了，效果也不好，啊，然后这就是这个前面这两个坑。然后再给大家介绍一下，就是说这个硬盘，如果你只装两块盘的话，我经过实际测试，放底下这两个槽位。比放上边这两个槽位低1度啊，低1摄氏度，在室温22度左右的环境下，啊，会低1度啊。所以如果只装两个盘的话，放下边是没有问题的。我一开始以为下边那个靠近 CPU 散热会，CPU 那个散热片会更热，但实际不会，下边的散热更好。啊，然后这是前面板，我先把它盖上。哦，然后讲到硬盘，然后硬盘还有一个坑，这个我觉得也是一个很恶心的事情，就是。八代的自带的那个软锐的卡是支持这个在线扩容的，但这个十代的不行啊。什么是在线扩容呢？啊，这当然，如果你那种三盘 RAID 5，然后升4盘 RAID 5这种在线扩容呢，这个八代十代都不行，因为八代直接就不支持 RAID 5啊，就必须外加卡才行。但十代内置，但我没有测试 RAID 5，但它有一个什么问题呢？就是八代如果你只装一个盘进去的话，第一它是可以设置单盘 RAID 0啊，这个十代也可以。然后你想觉得 RAID 0不安全的时候，再插一块盘啊，八代是可以支持。就是在系统运行的状态下，把这个 RAID 0啊变成 RAID 1，就是它可以在线把 RAID 0扩成 RAID 1，就是给你镜像一份。但是十代把这个功能取消了，就非常鸡肋。也就是说，我最开始用那个十代装了个系装装把系统都装好了，然后我想把它扩成那个 RAID 1，因为我只买了一个。我有两个12T 盘，一个是在旧机器单盘用的，还有一个新买的嘛，想这次搞成 RAID 1，然后就遭遇了这个尴尬。我在新的 RAID 1上装好系统之后，然后想把它扩成这个数据都拷进去了，想把它扩成那个 RAID 1，结果发现扩不好，扩不了。结果我就没有办法删了好多的东西，才实现了这个把这个数据迁出来的这件事儿。所以真的。就等于装了两边系统啊！当然，我装系统的时候也用了一个别的盘做了个系统备份，实际系统没重装，只是备出去之后重新还原了。
但是12T 的硬盘呢，重新还原一次也需要很长的时间，所以在这个时候耽误了非常多的时间。啊，就强烈批评一下这个时代的这个内置的这个 RAID 卡，就它卡肯定本身是支持的，但是被阉割的实在是太严重了，就比8代阉割的太严重了，所以这个地方强烈不推荐，我觉得这个只是时代在 RAID 上做非常糟糕的一点。还有一点就是什么呢？八代是在 RAID 模式下，就哪怕你装了 RAID 卡。不是，说错了，哪怕你用了那个 BIOS 的那个内置 RAID，把它调成 RAID 模式，它也可以选择单块硬盘直通，它可以把某块硬盘支持那个 Non RAID 模式，但是时代不支持，你上面每一个卡必须加进 RAID 里，要不你就单 RAID 0，要么就是不能被识别，叫 Unconfigured，就是它不能支持硬盘直通，这个也是。非常不好的，但这些是8代都有的功能，时代被阉割掉了，不知道惠普怎么想的。就这些，如果是戴尔的机器，我觉得都不会有这种坑，就是惠普会在 RAID 上砍掉非常多的东西啊。当然，戴尔在别的地方砍啊，就两个侧重不一样。不过戴尔没有小服务器，你只能选择买惠普。那么前面的坑说完了，我们再说这个，来说后边的这个坑。那个，首先就是这个网上说的这个 ILO 卡的问题。那你看到我现在 ILO 的当然是不亮的啊，因为这个我把那个 ILO 卡跟这个我的这个一口啊两个口合并了，用一个口，因为这个最开始这个考虑到它放在远端的时候，我要节约网线的数量，所以二合一了。但是在这种二合一下，你只要把这个 ILO 卡拔掉。啊，只要把 ILO 卡拔掉，这个 ILO 的功能就没有了。所以说，网上说有破解啊，但是我没找到，就只能是 ILO 卡是一个必须的选项，就没有省略的可能性。但是呢，你必须选项就必须选项了，我都把这个 ILO 卡的功能迁移出去了。但是 ILO 卡非常发热非常严重，在它那个 ILO 管理界面里能看到 ILO 卡除了这个 PCH 好像就是南桥之外是最大的一个发热大户，我就不明白这个为什么一定要有这么一个这个设计，装一个这个很热的芯片在这个机器上才内置这个 ILO 功能了。然后还有一点就是，进八的话，如果你是装那个。你开了 ILO 不买那个授权的话，是一个标准的。那个八的功能，但是这个时代，如果你是买，它只能买卡嘛，你要用只能买卡，卡插上之后，啊，默认就是开启了那个高级功能的，也就是说你买不买授权哈，我实际体验买不买授权影响都不大，都可以就是进 POS 了之后还能再用，啊，这就是我试过装了那个序列号跟没装序列号没区别，啊，所以说这个是跟网上的那个信息。可能有差异的地方，然后就是这个风扇啊，这个风扇的问题是什么呢？这个风扇的问题就是网上说这个时代比八代安静很多，说八代非常吵。那非常巧的是，我公司有两台八代，我有这个时代，我可以非常非常负责任的告诉大家，就是时代比八代吵啊，根本不存在时代比八代安静的情况。然后他们两个，这个十代跟八代呢，都是最低风扇转速都是这个8%。然后说八代吵的可能是这个八代的早期版本，我的八代一个是16年的，还有一个是好像是14年的吧，我忘记了。反正我那两个八代的 BIOS 都非常新，就是升完新的 BIOS 之后，它风扇就一点都不吵了，就开机转一下。这个时代的，因为风扇小，所以风压比较大。哪怕这个只转8%，噪音也是比较大的。虽然它整体噪音不高啊，但是相对来说八代，当然我这个位置是没有八代放在一起对比，但我从实际这个八代我两台使了很多年对比来看的话，这个八代更安静一些，时代更吵。所以说，还有。就是它的这个外接电源，外接电源是我买它的这个
这个最大动力啊。但这个外接电源没什么好那个好吐槽的，我觉得它这个外接电源就还是挺好的，基本上整个机器就是这个，还有一个是内存啊。我这台机器是买的高配的嘛，2.4 CPU 加16G 内存，然后我又买了两根儿这个32G 的，因为网上查资料说可以支持32x2，就是剩64G 内存嘛。然后我特意买了两根一样的，就怕防止发生兼容性问题。然后，32G 内存有两种规格，一种是22x4的，一种是22x8的。它自带的这个16G 呢是22x8的规格啊。但我买了两根，因为我两根一起换嘛，我就买了22x4的。为什么买22x4？因为22x4比22x8便宜很多。就大船货便宜很多，就买了22x4的，结果这两根上去能开机，但是系统就是内存初始化过不去，就惠普不让用，啊，所以说这跟那个8代比也是非常不好的一点，就是它的内存兼容性没有想象中那么好。如果你想升内存的话，得买22x8的，我那两根22x4还得涉及到退货的问题。然后最后说到这个四个网卡口，有很多人买这个时代的一个重要原因就是，包括我当时也这么想的，就是我可以这两个口通内网时，然后两个口可以拿来做软路由嘛。我操，傻逼来的，劲霸1700，然后这个东西6000多，然后你买一个网上找一个非常好的六口软路由也才700块钱。这中间的差价能买一堆软路由了，何必用他那两个网卡口来通那个软路由呢？这个智障一样。所以这个为了通软路由，因为如果你想要高网速的话，买这个机器买到手之后毫不疑问会装10G 网卡嘛，所以他那四个网卡口啊，实际上一点作用都没有啊，能用上两个，因为我是因为有一个是做了这个桥接，还有一个是做了那个。做直通给就通给虚拟机，所以说我是接了两根网线，两根网线也安全一点嘛，就不在现场，就远程的时候维护的时候有一根坏了，起码还机器不失联嘛。所以总体下来呀，这个四个网卡口是给多了啊。最开始是以为是个卖点，抄着这个买的，但实际证明那个并不好用啊，就并不好用，作用不是特别明显。啊，然后还有就是它这个内置的这个 ILO 控制的这个网卡，就是这个麦托的什么 M200G3 呢，这是一个非常经典的网卡，但是我不知道为什么这个经典的网卡现在2020年了，在这个 ILO 模式下，分辨率也只能调个 XGA 或者那个什么那个 eXGA 呀，就是不能调成一个1280x720这种宽屏的。调这种宽屏的分辨率，这就对于使用远程，就是窄屏远程用户来说，就特别不友好，所以说想要这种分辨率，又不想用这个 RDP 协议的话，就想走它那个位联系协议的话，就只能自己想办法去解决遥控设备的屏的问题啊，就是整体，就是这个机器整体槽点还是挺多的。我总结下来就是。比起八代呀，这个十代是不怎么值得买的。就至少我的踩坑的结果是比较后悔的。现在这个十代比起八代，唯一让我欣慰的点就只有一个，就是它支持 UEFI 引导，也就是说我只装两个12T 的盘就可以正常开机用。八代的话，我还得想办法再来两块盘做引导嘛。就是唯一欣慰的就是这一点啊。但是如果你是八代用户，你不像我这种放在。家里远程是吧？我家离我工作的地方，坐飞机都要5个小时是吧？回来一次要3000-4000，所以说只能靠远程啊。如果你不是我这种情况，你就在家就直接就离机器非常近的话，你完全可以用 U 盘引导。U 盘引导这种的情况下，八代配那个EXXI 呀，就用 U 盘引导的话，你就完全没有了那个。这个启动限制，就相当于你用一，就是，问题是我还有个350是吧？那个八代我上个350，跟它相比，性能差不多，就只是打个7折而已，就是性能只打了个7折，但是价格是打了远远的打了太大的那个折扣了，
整体就是这样吧，就想要这个进食的同学还是等一等吧。我觉得就目前看到的这个情况来看的话，这玩意儿不跳水就是说不过去。我这个早期尝试就是纯亏啊！当然，因为我也没有办法把它换掉了，我往返一次机票4000啊，这个鬼东西3000，这个鬼东西6000多，我不可能为了它就再飞一次买就买了。但是还没买的小伙伴。啊，就别再为这个玩意儿花钱了，也别惦记它，不如八代，啊，远远的不如八代，啊，然后怎么说，配了 UPS 的，我就是，但是万年不变的这个 APC 的这个UPS 这个东西是个离线式的啊，不是在线式的，离线式好处就是省电便宜啊，但是那个保护性确实比在线式的差一点。然后这个 UPS 我有俩，然后我会发现一个这两个牌子都不一样了，一个是施耐德，一个是 APC。因为买后边那个的时候，施耐德把 APC 收了嘛，啊，然后给就拍到最后，就顺便看一下我这个网络环境吧。就是最开始上边的这个是这个近乎的这个猫嘛，这找了块木板给撞墙上了，是不是有点那个巴比特盖茨那个？啊，叫 Abit Guys 啊的那个哥们儿的那个风格是吧？就是一个猫在这儿，然后光纤进来，一路电话线给返回去了，然后进来就是两个口进两根线嘛，主路由，然后这儿放了一个备份的，你可以看这个备份的路由器饱经沧桑啊。然后很奇怪，为什么上面都贴了标签，就是方便这个。一旦哪个设备出问题，然后我又失联和父母又失联的情况下，他们自己可以修。就是你看到每个线上和孔上都标了字儿，也就是说，如果他发现，如果他坏了的时候，多数情况下，要么这个坏，要么这个坏嘛。这底下这个交换机坏了是不影响上网的，因为 WiFi 走的是这个。那如果坏了的情况下，那你看，包括电源线一样，对吧？这电源线，这个是什么？这就黑二标签嘛，黑二，就把对应的标签直接往另外的备用设备上一插啊，就直接就恢复网络了啊。有网络之后，就有视频，有什么了，你就可以那个再研究看接下来一步怎么处理嘛。就是所有都打了标签，那主路由下来啊，那个交换光猫下来进了主路由，主路由下边分了就是打了不同的标签嘛，就然后分了一个，就是直接给这个时代机，然后分了一个给 WiFi，然后还有一条下来就给了这个八口交换机是吧？然后八口交换机再继续往下分，就是这样，大概就这样一个东西，就稍微感觉就是那个，还有就是这个东西我买的也非常后悔，就是性能。跟预期差距比较大，所以说这个弱电箱神器啊，当年的弱电箱神器，在百兆网络的情况下还好一点，像你的网速超过这个上下行超过300了，这个弱电箱神器不太行啊。这个弱电箱神器最大能承受的网速也就230，超了就不行。哪怕你开了，然后它支持那个硬转发嘛，那它自身固件硬转发有 bug，你开了硬转发之后，就会有各种各样奇奇怪怪的问题，所以像我这个空间，完全就不需要这种弱电箱这种小体积啊，就是怎么说，就当时为了说它就是能找到为数不多的不带 WiFi 的家用设备，现在看来也挺没劲的。这个体积我放一个6瓦软路由在这儿，明显要比它好很多啊。那就是差不多就是这个进食的踩坑的这个视频了。那么，欢迎关注微博，搜索"未知小白”，与我互动。然后它的这个硬盘，这个 read 还有一个坑，这个 read 还有一个坑是什么呢？就是它，如果你又像我这种有 UEFI 的盘。你装系统的时候，read 设完之后不能开高速缓存，开了高速缓存之后，它会自动把你那个，就是你装系统的时候跟 Windows 兼容性会有问题，Windows 会识别它一个2T 的盘加一个剩下9T 的盘，就是装系统装不过去，你只能在画完 read 之后，
把系统也就不开缓存，把系统装好。装好之后呢，进了系统之后再开缓存就没有这个问题了。我也不知道惠普什么时候能发现这个 bug 并把 bug 修好啊。总之，就这个时代的问题太多了啊，想买的还是再等等。